My check 1 2 1 2，欢迎大家回来我的频道，我是 Black Gold。好，今天一样，我们聊的是创造营2020这个话题。可是今天我们不聊妹子，我们聊什么呢？我是想要来跟你们聊一聊节目组。为什么聊节目组？是因为我看了3期的创造营2020嘛，我发现了一点点的问题，所以想在这里和你们聊一聊。走起，嘿！说实话，创造营2020没有让我很想继续看下去的感觉。What？ 为什么呢？是因为创造营2020目前已经播了3期嘛。可是按道理来说，应该要让观众们更快速的去认识所有的训练生，并且让观众有选择的空间去选择自己喜欢训练生的最佳时期。首先，我是觉得节目组忽略了一些东西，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如果今天观众在看这一档节目的时候，他没有任何的参与感，那么他就会失去与训练生所谓的粘性嘛，粉丝与训练生的粘性。我相信这绝对会导致训练生成团后所带来的影响是非常的大。为什么会导致训练生成团后的影响呢？我上一支影片有说到，从第1期看来，创3的选手实力是有的。节目组本身更偏重于选手的实力体现，而不是因为某些话题而炒作而带起了这个节目的热度。可是，在最新1期的首次竞演中，我很敢跟大家说，没有一场是让我感觉。就算是前几期公认最强vocal的C0那一高，他所在的队伍虽然还行，可是整体而言还是差了一点。看到现在好像都没有令我觉得很想去配的一些训练生。当然，这就是一开始我所说的，不能全怪于训练身上的问题，而是节目组出了一些问题。在我这里的观点，我是觉得节目组是为了追求创新，打破了传统101原有的赛制，而且想让我们在每一期都有不同的惊喜。我是觉得这样是很不错，可是我是觉得节目组似乎把重点放错了。为什么呢？我是觉得节目编排上固然重要，可是在作为一档选秀节目的话，我是觉得更需要把重心放在训练生的身上。就好像最新1期的分阵营对抗环节来说，选手们完全没有自主权，完全就只能靠筹钱，靠教练选择他们。所有的训练生都必须按照着教练所想要的样子去做，甚至在划分好阵营后，他们也没有的选择自己喜欢的歌曲的权利。教练说谁适合这首歌，谁就必须要去表演这一首歌。教练觉得谁适合这首歌的 C 位，那么他就是这首歌的 C 位。选手几乎不能说几乎是完全没有这个选择的权利啊。One Time 的中心位是毕守言。其实这首歌，我就觉得挺适合这个。他们都觉得如果我在 Honey 更好，因为我的脸可爱呀，对吧？我的脸不性感啊，难过。最终还是被分配到了教练认为他更适合的哈尼组。虽然最后的公演他赢得了这一场比赛，可是在这一首歌对于郑乃馨来说是毫无挑战。可以在节目里面看到，其实郑乃馨是非常喜欢性感这一类型的舞蹈，可是就是因为节目组太过注重于节目编排上的一些流程，而导致选手们没有办法更好的呈现另外一面，让更多的观众去看到他们，就一直待在自己的舒适圈的话，我是觉得这会导致训练生所跟粉丝失去了所有的联系，还有观众完全没有任何的参与感。公演舞台这些环节，无论是选歌选 C 位，这些都能够很好的让我们看得到选手们到底喜欢什么类型的曲风，什么类型的舞蹈。
可是，在创三里面，我所看到的完全就是节目组参与过的痕迹，而不是训练生想要的这一个舞台。其实我原本没有很想要去做这一个比较，没有比较就没有伤害嘛。但是对比隔壁的青你二，从开始的选歌到后面的选导师的合作舞台，还有训练生之间选 C 位，全都是训练生自己主动选择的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不仅有很多可看的戏剧性和故事性的发展，所以观众能够借此来了解所有的训练生的一些风格与性格。总的来说，选秀节目类型本该的重点就是学员本身，而并不是什么节目编排。但看过3期过后的创三，我是觉得给我最直接的感受就是前期组合成团位曾雪瑶、林君怡、江真宇、苏艺玲、敖欣怡、苏瑞琪和西林那一高，还有我们的逆妻刘仙玲、李梦琪、许艺阳、王珂、李子梦、华晨宇、曾雪妍，当然还有我们的尾期，也就是主题考核最差的7位，他就是刘梦、袁嘉译、姚慧、谢安然、谢英俊、陈玉锦、孙如云。除了刚刚提到的那3组的训练生们，我对其他训练生的记忆点完全就是那么一丢丢的感觉。OK， 先不说记忆点吧，我们就来聊一聊他们的训练服，完全就是一模一样。他们唯一能够辨认他们的名字的，唯一就是他们的姓名牌。可是每一次都是因为舞蹈动作太大而导致他们掉落，完全就认不出谁打谁，谁打谁。我每一次看的时候，我都必须，可能我想看，可能这个训练生不错，我就先暂停来看一看他叫什么名字，他是什么班的，这样子来分辨，是的确有点辛苦，而且根本不清楚他们是谁，哪一队归哪一队。所以我是希望节目组能够更着重于训练生，而不是节目上的编排。希望你们节目组能够看到我这一支视频。最后还是希望节目组能够着重于训练生本身，让他们能够展现不一样的自己，能够不为人知的一面让我们看一看。OK， 最后我是想说，同为女团节目《青春有你2》还有《创造营2020》，他们在这个星期的星期六、星期日正面杠上啦。我是不知道为什么青你2他那么的有信心，可以把原本的星期4换去星期6个日，而跟创造营2020正面杠上。难道是因为看了他们的节目有信心，把他们挪去抢掉他们的时段，抢掉他们的热度？你怎么看呢？如果是你第一时间你会先看哪一部呢？你可以留言让我知道哦。如果是我的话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2个都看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，还有分享出去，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每一期的影片哦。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My drop。